来呢，这个全球的国防采购的订单呢，就出现了大增的情况，尤其军工股在最近气势如虹。要请教永明哥，现在美中之间这个国防角力会持续的去带旺军工股吗？我想市场上在操作军工股的人，基本上心里是这么想，好，但是实际上是怎么样呢？我们先来分析一下这个市场的资金逻辑。第一个部分，当去年度尤其是在跌到最后那一段的时候，行情很差，所以有很多的人呢就开始把资金放在军工股，所以造成军工股的大涨，因为这个题材就刚刚斐仪特别提到。好，那军工股领先大盘涨了一大段之后，从一月份开始休息。那事实上在这个休息的过程中，它并没有大跌。好，那它为什么不会大跌呢？因为刚刚说过，中美的对抗还是持续的进来，然后再加上台湾这边的一个军备，好，这个提升的一个部分。然后呢，重点来了，重点是它在整理的过程中，不是有间谍气球的事件吗？也没有第一天也没造成它大涨，可是为什么在今天你会看到指标股雷虎突然涨停了之后，然后把所有的军工股带起来？那是因为这一个礼拜大家都在疯ChatGPT 的题材，但是因为涨到一个礼拜之后，这些股票在今天已经开始被人家怎么样震荡了，或者是获利调节了，所以就有一批人的钱在这个时间点把原先看到没有跌的高姿态整理的军工股重新买回来。所以我们在讨论军工股的时候，第一个题材很重要，因为他们都是本梦比，但是这里面这个射人先射马了，但擒贼先擒王，我们还是要把军工股里面比较重要的好，这两个指标抓出来。第一个双箭头之一的话，就是今天涨停锁死的雷虎。那我想雷虎基本上它真的是本梦比，因为各位可以去从去年的前三季只赚 0.09 来看的话，它现在的一个股价你没有办法去评估。好，但是为什么整个市场都在看它？因为它在去年12月29号的时候正式启动了一个 ISO 27001的一个资讯安全的认证作业。那这个认证作业呢，基本上是你要跨入到台湾的国防工业里面很重要的一个先行认证，那你这个认证过了，基本上它是六月份如果真的有办法过，那你就可以切入国防产业无人机品项里面列管军品的这个资格等级，你才有办法。所以他们那个认证是一级一级的，你不能说连第一个敲门砖第一个门槛你都过不了，那后面就不用讲，对不对？你一定是从秀才开始举人，然后在之后一路考到状元去，所以一个一个认证拿，这样子符合国防的发展条例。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刚刚在提到的一个重点，就是一个股票平台上去，然后再一个平台，那会不会在近期形成连续性的，比如说像 Chat 那样的一个股票连续性的上涨？我认为就要看市场资金的状况。那尤其是如果大型股有归位，比如说涨大力光、涨鸿海、涨台积电，对，类似涨这种股票的时候，中小型的股票会跑货，那会跑货的时候，我们就要看它的筹码稳定度够不够。如果它的筹码稳定度还继续够的话，它就有办法把今天比较震荡的军工股，因为今天有一半红一半黑，好，再继续稳起来。那另外一个，我反而要跟各位来讲，这里面呢，一个是做梦的，一个是真的相对来讲比较稳健的，就是5009的龙钢。对，那金刚是他的子公司，所以龙钢金刚的话，基本上呢，这个法人是以未纳量来看的话，龙钢比较好塞钱。那龙钢现在是这样，就是目前在手的订单，他是做特殊钢的哈，在手订单那八个月，航太能源油气单月的接单大概都是已经成长到60%了。那因为基本上看好未来的航太复苏，比如说它是军用等级的，或者是属于的民航等级的，那这个都要用到特殊钢，包含引擎叶片等等都是。那这样的高毛利的产品之下，就把它带动。各位可以去看它前三季，去年前三季已经赚了3.26，所以以现在的一个股价来讲的话，就不会说太离谱，对不对？因为本益比相对来讲 OK， 然后呢，再加上投信现在目前的一个持股是多少？7.94%，所以我们说过超过4%已经达认养的条件，所以这个股票应该也当成指标之一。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心的是中国大陆呢，这个 CPI 其实跟他们的猪肉价格是息息相关的。现在在湖北有大楼，他们是用生产 iPhone 的方式来养猪的，究竟能不能行得通呢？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心。